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默克生。一个地方有了钱，那么就会有人眼红。为了保证安全，镖局就应运而生。平遥古城的镖局有很多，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狼牙棒，这剑挺小。剑，哎呀，我还真是第一次见那个实物这个剑。叉。剑，可能很多人都是和我一样啊，第一次见实物这种剑。金瓜锤，商标，这个双斧可够劲儿啊！平常看电影看感觉不出来啊，这一看实物，真是感觉这个东西挺猛啊。可以就拿这种斧子，还挺吓人的，是不是？啊，是不是挺吓人的？挺吓人。真正的这种近距离的这种接触这种兵器，我也是第一次，原来都没见过这种兵器。虽然说那个年轻时候这么喜欢这种事物，但是都不行。人家不让我摸啊，其实我真想摸你。是易筋经嘛，啊，回去以后我要照着这个图练一练，看看十年以后能不能成为一个绝顶高手。双臂，液压双刺。峨眉刺，这还有个土枪啊！大家看一看，这就是五花八门啊，五花：金菊花、木棉花、水仙花、火鸡花、土牛花。八门：锦门、披门、彩门、挂门、平门、团门、吊门、撩门。蛇形双剑，这些东西啊，都是些日常日用品，感觉非常的贴近生活，从中可以看出武馆的主人的爱好。新的时候应该非常漂亮吧。走镖这个活干不了。这是后院的练武场，整个平遥的武馆应该说这一家具有代表性。龙门客栈，我们去华北第一镖局去看看，看看和上一个有什么不一样。嗯，是不一样。哇，好多金银啊。这一家有钱有品位。这是他们的账房。这图上的美人怪得很啊，
这边设计的都是那种窑洞式的。张黑武，嘿，你好。这是另外一家，多少总有一些不太一样。二极罐，步枪。这边是撬银，把木头中间挖空，内装1200斤银，然后用胶和铁箍封住。看到这个练武场，我热血澎湃。哇，还行，但它不一般沉。这个铁球我就不会玩了，咋玩的？这是慈禧御赐的牌子。那么好，朋友们，平遥古城的镖局我们就看到这儿，再见。